那么这节课呢，承诺大家给你说一个比较深刻的，也很好玩的，也非常科学的，就是现在所认知的，我们这个天干五合和地支六合。我们看这个图形，大家如果只看，其实很多人已经懂了，也可能眼前一亮，从来没听说过，这个也是咱们自己加以推导了。那么说呢，这个元就当地球，那子丑寅卯呢，这个顺序下来，然后先看地支，说巳申和什么和水，这个大家要记住，如果记不住，你在后面加一个辛字，再往下看，你就懂了。辰酉和金星，那么中间是地球，这个赤道啊，所谓天赤道，我们最后再说。说到这儿应该就懂了啊，还不等继续看，卯戌合火，记不住啊，加个星。寅亥合木，我们先到这儿，然后。这两极呢，这个子丑啊，是合土的时候多，有的时候可能会认为合水。那这个水的部分我们再说，也可以括号加一个月，那为什么呢？因为上头有一个日，五位合日的时候多，那也有的时候合土。至于说这个部分，为什么我们还有待于去大家更深刻的挖掘，我还没弄明白呢。但是，基本上也说明问题了。看日水金地，地球火木土星，是不是日月五行呢？你是不是这个规律啊？我们这个地球虽说只是地球，但是把这个万物以太极嘛，都有延伸到宇宙，把这个天之道无限扩大化。那中国古代所谓占星都是以天之道为论的，那么这一套医学的基础构架就出来了。这就是科学嘛，现在所谓，其实很早就发现了。我们主要指的是这个肉眼可观测的五行，因为这个对我们才实际产生的能量大。如果再加一个日月呢，就是七政，还有四余，我们以后再说。实际上这个八字学啊，也是这个七政四余的延伸。我们最早叫星命之学，星命同参。就是占星。那么再看天干呢？为什么甲己合土？合土，地球就当土了，叫中正之合，它在赤道。那么乙庚呢？合什么？合金。这就天干，十天干的五合，丙辛合水。那发现什么？甲乙丙。那然后到哪儿了？到下边了，那我们倒着倒，这儿戊癸合水，甲的前面是戊，是癸，然后，是壬，这样顺下来，然后这边呢，它丁戊己庚辛也是这样顺的，就是甲乙丙丁戊己庚辛，就是这样。你可以理解成，它是一个，这是经线吗？这是纬线，我们看全在这个里面，医学基础知识，这个就是其中很重要的一个根源的挖掘我们的探索，作为咱们这个，基础啊，是干支。